我操！哇，单子弹大哥哎！哇！哇，这个怎么偷练？这种偷练。你要你B C D E F G H I J K L M N O P Q R S T U V W X Y Z。Road。哎，姐姐，有没有还有没有什么其他东西要买？没有，先这样吧，先这样就好。哎，有个奇怪的小人，先放，先放。有个会哈气的。我被抱走了，完了！干你娘套！看快，点婴儿，我他妈死婴儿！你太快了，我救不到你。没事。啊！婴儿拿东西砸我，你娘嘞！抱他！快点，一起抓婴儿！快！好，我来了。不要砸我啊！赶紧！我天，各位啊！不是，我抓住他！不是啊！妈的，我们人类，其他人类，处理人家小朋友，处理人家小朋友。在干嘛？过来！有没有来救我？有没有来救我？有没有来救我？有人没抓。哇靠！完蛋！完了！我被抱走了，兄弟！刚刚把我丢到厕所，他把我丢到门口了，才放。哇，这次只有一个那一个。摔，上下，下上，下，下，哎上，上哎下，下哎上，下，哎呦，再上，拿下，拿下，啊这里，哎，鱼缸挖里面，他们躲起来，给他一枪。干，不是，你就不是了！哇，傻宝，你旁边躺着一个死人。对啊，我是不是？上好简单。哎吃哦，在干嘛啦？然后东西往下丢。等一下，他有笨鸭子，我不要！你砸到鸭子了！好的啦，你复活了。啊！雷射！哦，哎，你怎么死啊？不是关我屁事哦！你好啊，但是笨鸭子就突然往我这边冲，哎，啊，差视线了。那个琴我哪搬得过来啊？跟我想的一样。我觉得我等下搬一搬，我就会跌倒。打错了。自己多少？2万啊？2万的，我干嘛？OK，剩9000块。都够9000很多。隔得很远。我们3000就好。你确定？还是这样，等加油。哎，可以哎，看很强哎，按极限，对。哎，不是，真的，
哎，再伤你就不用复活了。智慧理路，这个门过去，好的。这个门，给，哎有，哎，我操！哎，可以耶，哎，等一下，你掉下去又尴尬。喂，他在那边。所以来，后面OK，First blood。哎干！哇！等，干！我操！哇，很精彩，帅，老强，看他这游戏的天才，他真的是这游戏的天才，永远就是这游戏的 king 啊！你这是职业级，谁会看到拿推车的？我操！看。